快捷汉语一加一。快捷汉语一加一。第六课，自然。词汇。自然。天。地。山。河。太阳。云。鸟。鱼。石头。桥。房子。路。树。草。花。树林。草地。鸭子。青蛙。狗。牛。蝴蝶。蜻蜓。兔子。乌龟。蘑菇。巨型。天在哪儿？天在上边。地在哪儿？地在下边。桥下边是什么？桥下边是河。词汇。河。巨型。河里有什么？河里有鱼和石头。你的书包里有什么？我的书包里有书、本儿和笔。词汇。都。全都。巨型。太阳、云和鸟都在天上吗？在。太阳、云和鸟都在天上。石头和鱼全都在河里吗？在。石头和鱼全都在河里。词汇。量词。座。一座山。一座桥。一座房子。朵。一朵花。一朵云。棵。两棵树。三棵草。片。一片草地。一片花。一片树林。一片树林。条。三条鱼。一条路。一条河。
只，两只鸟。块，两块石头。句型，这儿有几座山？有一座山。那儿有几朵云？有两朵云。河里有几条鱼？河里有三条鱼。词汇，形容词，大，小，多，少，长，短，高，低，矮，粗，细，深，浅，远，近，宽，窄，轻，重，软，硬，冷，热，胖，瘦，厚，薄，新，旧，松，紧。这，内。句型，这两棵树高吗？高，这两棵树很高。这条河深吗？不深，这条河不深。词汇，不太。句型，这块石头大吗？大，这块石头很大。那块石头大吗？那块石头不太大。词汇，怎么样？句型，这块石头怎么样？这块石头很大。你最近身体怎么样？我最近身体很好。词汇，还是，句型，教室大还是宿舍大？教室大。你八点上课还是九点上课？我八点上课。词汇，比，句型，这座山比那座山高吗？高，这座山比那座山高。这棵树比那棵树粗吗？不，这棵树
比那棵树细。词汇：一点儿。句型：这座山比那座山高多少？这座山比那座山高一点儿。这棵树比那棵树粗多少？这棵树比那棵树粗很多。词汇：比较、很、非常、最、哪。句型：山上的树多不多？山上的树非常多。哪棵树最高？那棵树最高。词汇：呢、也。绘画练习：你好，最近身体怎么样？我身体很好，谢谢，你呢？我也很好。你在学校学习什么呢？我学习汉语，你呢？我也学习汉语。